姐妹们，我又来吃甲鱼了，这个甲鱼真的是老好吃了，先给它爆个头。吃到嘴巴里老好吃了。我又来吃辣糊糊串串啦，真的是老馋了。姐妹们，流齿香的上肠现在还有活动，咱们喜欢吃流齿香上肠的，不要错过这次活动，真的是贼好吃。
好几天不吃牛骨髓，真的是老馋了。姐妹们，看看咱们家这款鸡排，都是这种整切的，真的是很好，而且到手真的是16片，超划算。吃到嘴巴里，肉质特别嫩。我又来吃过桥米线了，这款过桥米线非常好吃。这个汤喝起来特别鲜。
又来吃我心心念念的鱼肥油啦。我又来吃宫颈爆蛋啦。我又来吃幸福金总家的活珠子啦，真的是老爱吃了我。
我又来吃流齿江的让汤了，我真的是老爱吃了。我又来吃辣糊糊串串啦。鱼肥油来了。
我又来吃过桥米线了，这款过桥米线真的是巨好吃。今天依旧吃让肠，这个是长远客的让肠，也贼好吃。姐妹们，今天吃一个最近比较火的宫颈爆蛋。
又来吃幸福金总店的活珠子了，真的是一天不吃我就馋。